吃点红烧肉。是回到你这了吗？哦，哎，不是说要去弄个客气的嘛。啊，回来回来。玩一下噻，活动一下噻。会不会有点塞车哦？哦，上来感觉了，好湿的哦。那个事情能够拉拉提起点儿。哎，有点感觉了没？要不得。不是你的嘛？还要弄一下那他。你看，不是包住心脏吗？是啊。哦，像你那个，你看嘛，胖娃儿包子啊，像个啥子嘛那个，那个好看啊，那个不好看吗？你看看嘛，很好看包子啊，不是的，我们那个好厚哦，不是厚，那个包子要多薄的嘛，冬天来了是要我厚点，我还厚点哈嘞，要不得那个琪琪像个啥子，弄一下呀，要不得，不得厚啊，冬天来了是要吃厚点是吧？哎呀，要不得呀，那个哈，那个像个啥子哦，还想起好小屋，小区门口都脏呢。他说住起来要租也租不来嘛，要不得老先生，你那个像个啥子嘛？哎呀，是的。我说那点啊，那点豆腐他煮的，我煮个两个，那两个嘛，那三个抢那三个都，抢的都是我弄的，莫说了。要得，抢的都是你。不是晓不晓得问题哦，确实有技术，大的多大，小的多小。我觉得直接包一个大的，一家人长饱那种，吃饱。那个像个老秧歌嘛。没事没事，加油加油。哪个都没想吃饭喽？过都跳不脱，过都跳不脱你们。没事没事，我们是快乐包子，给他吃包子。那个跟那个蒸的再弄一个蒸一个噻。要得要得，我去我来。后面要蒸个嘛？要得。我们那不叫包子，我们那叫快乐包子，还有两个字。哟，快乐包子。哦。哎，他对头了的，耶。你莫说，是有点哈数，还可以。那个揪揪儿莫揪上去了，弄下来的那个揪揪儿。不是。那个揪揪儿。有些真一些，啊，快一点哦，要得。快乐包子，准备开蒸了。嗯，开始。非常好笑。真好笑那个。还有。我问你。真好久啊，那个还要蒸15分钟吗？20分钟哦。我们包了包口得行，你确定吗？确定吗？多蒸一下嘛。问你啊，梁老师那个穿一圈。我不对了。没有。没有啊，那你三天。没有。三到两到你往走不掉。哈哈。看噻。哎，好的啦。好的哈。等下我来让他问一下他的心得。那没有，说实话，好气，哈哈，我有点，哎呀，我好玩，又能够跑山，可以，可以哈，可以的哈，可以的，好多吃点是吧？做点韩菜，做点韩菜，都是爸爸韩菜噻。
听见。哎，今天这龙怼了呀，不是那个，嗯，那个很长的呀。人家每天也是放的盐水啊，嗯，还挺恶心的。放的盐。但是那个咸菜看起吃的哟。好，走。有了有了有了，快快，走走走，这东西把它切。走走走。我觉得不好吃，虽然那是我弄的哈。是吧？他的那个馅儿有些。五香馅儿，你吃过那个豆腐泥那包子没得？没有。天津豆腐泥。那个不就是名牌包子哦？那个是。随便哪里的话，你买那个包子的话，买不到，我们那些都没得，看谁。那个贵些啊？别个打的牌子都不要。假如说外头只要打了天津豆腐泥的包子的话，别的那些那个店一碗香得很。嗯，太香了，那个包子用香佐料也调得好。除了名店。哎。哎呀，关了。跟那个重庆的火锅差不多。啊？这样子，你吃那个锅料，我吃那个啥？要得。你不吃它？不吃了。要得。昨天吃啥？要得。你表示能用吧？你过嘛还？我要不要？蒸包子用那个香油，一级香油，熬到里头一起啊，又香。哎呀，老干。哎，就是嘛。你看看，怎么的？所以嘛。都是你油炒的，晓得不？嗯，对了。那种炒的那个都是怪，像带上那个那个，它都是蒸的生的，有点油的，就是蒸起起起那个。那你们有水的那个？哎呦。有亲戚的，那还可以。嗯，这亲戚炸起的，这炸呀，那亲戚的东西那个开哈。有亲戚的是。翻了身。也是烹饪翻了身。那也是学嘛。遇到了瓶颈。学起去。我喊你再喊你。走嘛，走。